向前冲，自律在心中，开心每一分钟。好，小龙一起来到跑道上，他已经跑了起来。小龙，小龙是第一次来到。对呀，小龙已经跑好了。上来就抢，没关系，大家都很快有家，今天在赛道上，大家都是跟上去，怎么样？怎么说？好像还有很快啊！球来球，跳跳跳跳！你是你，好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接下来。先发表一下获奖感言，就重在参与，然后挑战自己，然后很开心。